请问导演傻子怎么演？导演说你稍微收敛点就行了。我擅长伪装。你会装什么？装傻子。就像夏洛特烦恼里面大家都知道啊，我演的是一个大春，说的好听一点就是他憨憨的，然后说的不好听的就是他就一傻子。我就是靠演这个傻子才出的名，让更多人认识我。其实我觉得我挺乐呵的，现在我觉得我的性格和大春很像，但是大家不要误会啊，我的智商是没有问题的。王老师，你看我鞋好看吗？你们干什么？滚！咱们班排名第二的大傻子是如何犯贱的？你还有脸笑啊？排第一你骄傲啊？老师，我送的是挂历。光年的旅行。